家好，我是张阿姨，今天又出来玩了，准备要去南投攻略一间最新开幕的奢华民宿，听说景色很美，房间很漂亮，让我们一起期待吧 ，Go！今天来的民宿叫做游猎洋湾，虽然位于路边，不过它的山景还不错。房客有规划停车空间。设计很多个聊天的角落。整个民宿的区域尿酸很大，不过气氛很不错。这里是公用的戏水池，面对外面的绿树绿景。游猎洋湾它有一个戏水池，它的深度啊，差不多到你的上面，所以算是戏水池。然后因为它是常温水，所以夏天可以玩水，然后冬天就变得是上季。还有设计了多种房型。今天是入住位于后洞的鸟鸟，上去要爬一段楼梯，就来瞧瞧房间长什么样子了。进来期待的房间了，房间是彩楼中楼的设计。好，一进来现在是一个小客厅，客厅其实不大，不过气氛蛮舒服的。片落地窗将户外的绿景引入。瓶装水、胶囊咖啡、茶包和所需的餐具。打开冰箱有免费的饮料和啤酒，怕你肚子饿了，有满满的零嘴和泡面。还有一个超美的旋转楼梯，等下会通往卧房。它是旋转楼梯，所以上来的时候要慢慢走，小心一点。来到二楼的卧房。一大床的设计，有一个很舒适的躺椅。这个房型是有电视的，所以你想要发懒看电视也是没问题的。这个房间的卧房还有一个卖点，就是你看还有自己独有的景观阳台，可以远眺远方的青山。它的浴室是设计在一楼，运用镜面的设计，让空间感更辽阔的感觉，真正其实没有很大。会洗屁屁的免治马桶，干湿分离的淋浴间，有花洒的设计，我有放空的大浴缸，浴缸够大够深，能够好好泡澡。然后用有相关的盥洗备品也蛮不错的，然后它有Dyson的吹风机耶。下午3点会提供下午茶，自助取用的形式。幸福下午茶，饮料选了养生的枸杞茶。游猎洋湾呢，包含了一博三十，一来就先来吃个下午茶，然后现在吃个马德莲，味道很不错，很香，那吃起来不会太干。这个是80克蛋糕，用了竹山的当地的番薯，你看底下有番薯，好吃，它甜度还蛮自然的，就是起司的味道，然后还有那种番薯细细的香味。这个是柠檬棒蛋糕，够酸，味道还蛮细致的，然后糖霜点缀的糖的甜度也刚刚好。幸福晚上的游猎洋湾更有气氛，点灯泳池更梦幻。用餐会附白酒，是好喝的白酒，不会涩，还蛮甘甜的。开胃前菜，这个是安康鱼煮面包，这个是鲍鱼搭配鱼来菇，上面还有鲑鱼卵，这是溪头有名的竹笋。餐前面包，它的汤品是丝瓜熬煮的，里面有还有加上豪华的干贝。在地的西虾，哇，
喝起来糟鲜美的，可以喝到那个丝瓜的清甜的味道，还吃的干贝，干贝有炙烧不好香。主菜来的西京烧味噌熏龙鱼，橄榄鱼肉味，重弹性，配上那个味噌的调味啊，很够味。主餐之后是时蔬，还有一道主食。完就没了，还有一道主食，还有主食啊，蛮有诚意的，上面有满满的肉，哇！好香，好弹性，很多汁，来吃个饭。嗯，饭调味很够味，里面有加紫米，很养生。最后是甜点配花茶，今天的甜点是提拉米苏千层。上面还有金箔，好豪华！晚上舒服泡澡，配个啤酒，好放空。电视有免费的电影可以看。昨天早上继续来餐厅报道，白天的餐厅有绿景引路，感觉又不一样。先来个果汁和牛奶。早餐上桌，早餐有中式和西式两种选择，我点的是西式的，还蛮丰盛的。汤和小面包，满满一盘的好菜，有鲜沙拉、烘蛋、炸物。立刻先来吃个炸物。嗯，你懂 Nibble 肉丸子。今天汤是南瓜浓汤，里面还很浓，好香，我感觉放很多南瓜，吃到那细细的南瓜肉。这个是中式早餐，温暖白粥配青粥小菜。今天的主餐是烤香鱼，营养满点。